好，现在开，刚开好，等人进来。等人进来再开始。今天来玩一下我的手机。现在3个人，就是说，我不知道美颜跟滤镜是它自动预设是打开，还是说怎么样？我上次有玩了一下那个抖音的特效。哦，我找看看是不是有可以开，是滤镜是跟美颜到底有点搞不清楚是差在哪里，是预设是有开还是没有开？对啊，我等下我看一下人数，大概是开几分钟就好，因为我要去吃饭缴房租，所以大概10点半之前就会下线，就会关播了。然后，好啦，那我现在先去找看看有没有什么美颜还是特效，我看看在哪里。我看一下它，玩一下那个有一些特效，有一些特效我也没玩到，只有玩一下，我用看看啊。现在开始我来找看看，在哪里？特效那个地方是不是在设定这里？看一下，也不是那是在哪里？增强这里嘛？看一下是不是增强这里？啊，对，这里。音效，音效是什么音效？变声效果。来玩一下变声效果。我看一下什么叫变声效果。对，变声。他说什么？机器人。机器人我没有插耳机啊，我没有插耳机，听不到声音哈利鼠是什么？我可能要下载之后自己听看看，我现在这样听不到因为我没有插耳机啊。回音，可能你们听得到，我听不到吧？我看看还有什么？机器人，叫什么？扩音器。扩音器，知道？我完全现在都听不到呢。电音复古是什么？看一下复古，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到啦？问题我听不到。我听不到因为我没有插耳机也没有插耳机，好像还要听到自己的声音那个按钮把它打开才听得到。好了，现在用5来玩别的，有哈？那个虎烂大师来了，对，我想说，就是想说刚好你来，我就讲一下，因为我想说，因为这个是就是说之前就忘了讲，就是说其实。我来抖音要感谢虎烂大师，就是史蒂芬阿皮伯这位命理网的网友，因为是他介绍我才知道这个地方。当初我完全不知道抖音是什么，我完全不知道。然后他介绍我抖音，然后我才有在抖音这边开始有在玩抖音。对啊，很特别的一位命理网的朋友，他介绍我来玩抖音的早安啊 ，Hello， 虎烂大师，史蒂芬阿皮伯就是命理网，他的命理网有一个网名叫做虎烂大师嘛，虎烂大师这里他是用史蒂芬阿皮伯，早安啊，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一边用我一边不是这个，是增强这里，增强特效，我来看一下特效是不是在特效这里，美颜。那现在到底是有没有美颜？有没有美颜？还是滤镜？这在哪里找？这是我看这下面这里我看，它怎么没有上次那个哈？
妆容，妆容，他怎么没有说美颜还是什么东西？这短发这是什么？哦，这特效啦。我就按一个最下面，然后短发的。这长发的是什么？长发的。还有什么？这是什么？哦，这算特效对。我看看怎么没有说美颜还是滤镜，还是它是自动的？这个，我看看还有什么？氛围，氛围是什么？氛围是说，就是可能特效它有一个，这叫氛围这个嘞，闪亮亮这种没有，是闪亮亮的吗？这个，怎么也没有？有啦，跳比较慢，它跳比较慢这个嘞。这个是这个蛮梦幻的还有这个好像那个亮光的那个，这姜饼人，这我之前有用过，上次，我笔页它怎么没有手就所以手部没有就对了，手部没有，我笔页它手没有嘞。我扎眼睛，我有扎眼睛，有看到吗？左眼，右眼。怎么这次扎的比较小？我上次看有扎这么小吗？不明显可是我弯过来，它会跟着弯过来。手就没有，弯过来扎右眼，扎左眼。这个我上次有玩过啦，好像姜饼人。可是上次扎眼睛好像没有这么扎的这么小哈。这个再一次看看。所以这是这样这个嘞，这是南瓜。上次好像没有玩到这些，有啦，玩姜饼人。这是什么？它怎么没有那个滤镜？说什么滤镜妆容？会不会这是妆容这里？这个嘞，好白这个怎么那么白？还有12分。这个这是什么？他也没有说滤镜不滤镜，美颜不美颜。我也不知道那是怎么开怎么关看看，这戴耳环的，戴耳环是这样。眼睫毛好长这个嘞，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卡住了是不是？是卡住了吗？我看一下。什么？我看一下这个，这是什么？这个呢？化妆的。这是什么？好，不要玩了啦，算了啦。用回原来的，有一个镜子的符号，我看一下，它特效，这个镜子，它有一个圆圆的这样子按下去就是这样，是不是这样？是什么都没有吗？可能就是原来的吧。对啊，好了，玩的有点累了。然后早安看一下前面有没有人说什么。比之前便宜吗？这很难说。房租是不是比之前便宜
因为坪数不一样啊，有很多东西都不一样啊，你要怎么比说便不便宜？不一样大也不一样啊，你要怎么比？你要一样的东西才能比呀、然后风声哦，因为我吹电风啊，我在电风这边啊，因为我手机在充电啊，一边充电，然后想说就直播，因为我电现在是充到86，对啊，然后哎呦20分了，再几分钟我就要关了，对啊，然后那个美颜滤镜就算了，不管它了，对啊，我按那个静止的符号就是什么都没有，好像特效吧。美颜滤镜我不知道它自动是不是有一些，我也不知道。想看还有什么没讲到的还是什么吗？是有什么东西没讲到的？今天是丁日说，丁卯日，对啊，丁卯日，就是我觉得最近遇到丁，反而比之前没有之前那么糟糕，跟以前比起来呀，因为这个月是戊辰月嘛，上一个月甲乙丙丁戊嘛，上一个月就是丁卯月。上一个月的话，我个人整个月我想起来是还 OK。丁卯日，而且地支是卯生丁，那丁的力量可能也不小可是我觉得后面的时候，可能我的大运换了也有差，我也不晓得。我以前遇到丁很容易非常的不顺遂可是我发现我换了大运丙申大运之后，有比较差，就是遇到丁，尤其是这一次的丁卯月，我就回想起来是觉得说还算 OK，有什么不顺小的啦，就是整个月还 OK 今天也是丁卯日丁卯月已经过了，现在是戊辰月嘛，对啊。然后好了，就是今天一整天过完就知道说今天到底有什么好事还是坏事，还是平平普通还是怎么样？对啊，然后就好了，算了，没什么要聊的，那我就关了啦。好，什么东西？那我就关了，可能应该是没有什么要开的啦，因为也没什么要讲的嘛。对啊，然后就下次有想到什么再分享，对吧？好，下次见，我是小西洋占星师红儿。对啊，就一样是这首，哎呦，这我的电风啦，看到我的电风，对啊，电风很大声，一点点啊，我听起来一点点没有到很大，因为你们听的跟我听的不一样嘛，我自己要下载才有办法听看看啊。好啊。太久没什么事了，我就先下线了。小西洋占星师红儿，下次见，拜拜。